这集千万不要给少爸跟少妈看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妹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这一集的《大胃王来了》咩。在我们的桌面上呢，有100颗的福州包，今天呢可以圆梦吃完100颗。但是因为我们家的经纪人呢，发现我的国文造诣非常的烂，数学也非常的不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呢有一些小挑战，在每吃完20颗的时候，都会有一个问答题。那如果问答题没有过关的话呢，就要吃一个极辣的泡面一包。那这个呢，我之前在家真的有吃过，我真的是，他们家就只有一种，就是死辣。吃到后面我在家真的流口水这样子。那到底会不会惩罚呢？就是要看我答题有没有答对。那今天呢，在一开始进行20颗之前呢，就先来第一题。第一题成语题，成在第三个字的四字成语。到手。等，马到成功，第一题过关。还有2个，再来2个。没有啦，我们该选一个一吧。3个吧。3个吗？今天的福州包怎么这么难吃到？我想到了，重字。你说有个重吗？他已经讲两个字出来了。有吗？大众的众，志气的志，众志成。众志成。重。但我没说。那这个第一个字。三。三。三什么成？三人。三人成行，三人成行不也是个成语吗？我们不是过关了吗？过关了，过关，过关，吃福豆包。哎，今天福豆包吃的真是辛苦啊！20个，开始享用。三人成行。哦。众志成城。哦。吃到饱吃太多了，三人成行。一人免费。有点硬，我看你们。20颗3分钟就要吃完。嗯，但这有点硬哎。9月9号参加比赛，要先去的。对，那最近在备赛，对不对？从今天开始都要计时器。阅读时间，可以的，让你5颗哦。等到到时候比赛会场，就感谢我们现在这个。我要感谢那时候的自己，我们从7月开始集训到现在。怎么这么硬？15秒。啊！有蚊子。哪里啊？突然变你的诅咒包。那那个让给他吃吧，我不介意。我猜他太不会听，我是偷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要进行第二轮的考题。菠萝面包，菠萝第二两个字指的是凤梨、西卡还是菠萝蜜呢？凤梨。哟呼！我也是很聪明的，我跟你讲。嗯哼。再来20颗。自己75分钟，你们干嘛那么心思细腻？想跑啊！好了，下一题是定。没关系，我有2个求救机会。你如果直接答对，我吃一包。真的假的？真的真的。我赢到一回那家店哈。因为订的时候跟老板说是大胃王要吃的。啊，卖相做个 Q&A。鳄鱼小妹，那叫客气啊，那陶哥。他有在看节目，是那个小慧要吃的吗？不是，都对。40颗顽石，好，下一题。记住现在的自信。好，六柱希望在哪？六柱这太难了吧？你要不要选择求救？鸡鸭鹅猪牛，差一个。鸭。我不用吃了。鸡鸭。答对2个。
那小刘，不是他讲两个鸭的。哎，好，我也讲五个。那牛，哎，你再讲一下。猪跟牛，开始聊到过了。牛跟猪应该有吧？鸡，在点豆饭。有猪，全餐。鸭鹅都没有吗？他们不是也是主要经济作物吗？他们是动物，不是作物。经济作物。不行啊，你快点，不行。没了，时间过了，我已经不用吃了。鸡、鸭、鹅、牛、猪，还一个羊。这两个。哦。那是要一时一时吃有傍晚之类。然后傍晚，傍晚，傍晚，傍晚。那是哪六畜啊？马、牛、羊、猪、狗、鸡。狗。狗也是六畜的其中一畜吗？狗不能吃啊。它又没有没有要吃啊。它可以牧羊啊。感谢傍晚，它傍晚，傍晚。你明明就想吃。我没有很想吃。那你要选解辣神器跟再加辣。想要再加辣。这再加辣是要人命呢。机会还没有。那我要机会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嘿！众玉之神，恭喜你！太棒了，你真的很会做效果。我帮你加，我完全没有想要达到这个效果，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这个油多一点还是少一点啊？整体都少一点，这样很少了吧？这个有点。你对少的定义是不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？嗯，有没有更好吃？哦，我觉得这个阶段毛毛玩的挺开心哦。可能认识你之后，对分量的价值观都误解了，对不对？都混淆，都曲解了大家。哦，这个过门那味道，我们游戏规则里面不都会有一些就是冰水之类的吗？也不太好吃呀。想逃避。这不能在嘴巴里面停留太久，就要赶快速速吞下去。我用借过。嗯。哦，好快，1分30秒完食。搞得耳朵都痒了。吃完。好了，恭喜你又迈进了下一个20颗。你看那火烧心是降下来的吗？我是降下去。请问1到10辣度？一，不是都是说二，人家说5的，你都说2了。这个某庸庸啊，哎，好辣。没有，没有，辣到忘记哦。你也在想赶快解辣，是多了对不对？再吃个2滴而已。我还有2个成就机会呢。对啊，都没用。我觉得下个就是用求救的。你要按扩音，然后对。那如果他们输的话怎么办？吃啊！你交到坏朋友。是交到笨朋友。就验证你讲那个啊。哎，搞不好把哪一天搭完全部找出来写逐文考卷，我可能不会是最差的哦。可以去在现场吗？他们知道他们给我吃。大胃王本。嗯。他辣是会，嘴唇会肿起来那种。哦。看一下安吉丽娜·裘莉的嘴唇。好辣。他只是把那个当成视频，他其实现在不在意那个时间好了。我想见到自己，心情放轻松。我觉得你有点可怜，是不是？还有2题。不完，下一题。一颗福州包4块，一碗辣烘肉3块，6个福州包，3碗辣泡面。我要多少钱？还来又念的。你不能这样，我开始喽。开始了。一个福州包4块，要买6个，6×4=24。
一碗63块，我要买3碗，339，638，43，213，答对。哟吼！这碗面真的是嘴巴如果有伤口的人真的不能碰，会生吐。迈入第80颗，我让你一颗了。我看我下颚好酸了。我看你下一题也是凶多吉少。那我先抓一下，这个时候有谁会在上班？我们大王里面有谁看起来最聪明？我是你啊。我知道。肯定要想一下谁第二聪明。现在被我抓完了。是你福州包加美奶滋。搭哦。来尝试一下新口味，可以挤成那种特殊形状的这种餐饮。我有两个口袋名单，这个是爱加，一个是爱玲芝。我觉得最大的惩罚是福州包本身，它的底好硬哦。嘴巴要清空。最后一题，变高潮就看这个。哟吼！擎天钢晴空哪？擎天钢，擎天钢晴，晴空哪的晴是这个晴啊？擎天钢，感情放很重。感情放很重是这个晴，晴空塔，我刚才多送了一个字，这平手。晴和晴很难呢。你要求救还是要吃面？所以求救好像不用这个意思啦。但如果他告诉你怎么写，真的吗？然后你能把它写出来？我来证明一下，大王不是只有我的 IQ 低而已。Call out 大胃王。喂。喂，哎，在忙吗？哦，还好。好，来，我问你一下哦，晴天刚的晴怎么写？我们在考他，我们在考他哦。对，我在考试。快，晴天刚的晴怎么写？哎，我想一下哦。十，对，一位六，没有得想。八，七，六，五，四，倒数了三，二，晴天刚的晴怎么写？来，快，时间到，来不及了。爱丽丝，谢谢。你没有想出来，对不对？是一柱擎天的擎吗？好，算我觉得问错人了。是一柱擎天的擎吗？一样吗？没关系，上面一个尊敬的敬，下面一个手嘛。对。哦。但是时间过了，但时间已经过了。好的，拜。哎，不对哦，你们要发现我少阿妹，少阿妹的少跟阿100遍。哎，这有张是有过还是没过？当然没过啊，时间已经超过了。OK fine， 好吧，下次再聊。拜。上面，好的，热乎乎。你现在已经吃了37分钟，所以这个包子应该也凉掉了。给你一个机会，我们加码赌一题。来，你赢了的话，工作人员就帮你把这个10颗吃掉。好。你如果输的话，再一包辣面。然后你们帮我把福州包吃掉。出来玩的就是要有勇气。要确定哎。我确定，我确定。你看已经辣到乱七八糟了。没有关系，后面就有点都流流口水，大家不要说画面不好看就好了。也是。一个花絮的絮。幕后花絮。这都是历史题哦。考古题了呢。曾经改过的。错一个就全错，没有什么三分之一完的。好，写好了。哇，精彩！真的吗？好，第二题而已的已。这都写好了。把而已写出来。这都很而已。好。对象。对象。对象的象。是那个对象来车。对象来车。找对象的对象，找对象的对象，哇，太精彩了，我太喜欢了。
不对吗？花絮的絮错。我们那个絮吗？而已的错。不对吗？急啦！哎，真假的？所以是这个絮吗？精彩的不好，没关系，你就写。这个乙吗？像就是这个像喽。哇塞！来，应该再加一包。前两个还不错。不是这个姨吗？这时他们感觉到少妈以前在叫我是有多么的心累。这集千万不要给少爸跟少妈看。这个真的要速度。嗯，嘴巴要走。嗯，好辣！啊！他使用喉咙借过，太辣，不敢咬。嗯，哦，我的嘴要肿起来。奶妈来了。啊，谢谢哇，安公公哦。来点面来吃。哎，为什么没来吃啊？你三个全错，你还想加？收回来。这要来黄龙借过。我陪你吃饭了。凶我凶我。是不是？你要加没有？先不用。哦，哎，好了，哎，马上做 ending。哎，我看哪里啊？嗯，好，拜拜。啊，好啦，收工。啊，好辣哦。好了，收工。它是一般辣椒的150倍，韩国那个辣鸡面的4倍。哎，嘴唇真的肿起来了。说话真的很。嘴唇真的肿起来了。你变性感了呢？不。先不要。